如果以时间长短来定义生命的价值，那我可能是最微不足道的。人生100年，浮游一日，你的一天便是我的一生。我叫浮游，是迄今为止寿命最短的生物之一。朝而生，暮而死，便是我一生的写照。我将用一天的时间去经历生老病死，去完成结婚生子。这转瞬的旅程是被折叠的生命画卷，也是众生的浮光倒影。美丽的蒂萨河是我生命开始的地方，它以母亲般的柔情托起我最初的形骸。在它温柔的臂弯里，我沉睡了2年09个月，1000多个日夜的蛰伏，20余次的痛苦蜕变，都是我对天空的无声献祭。直到某一刻，当阳光洒向清澈的河流，水温与光线完美融合时，我便挣脱泥沙的桎梏，跃入新生的暖流。在羽化成虫的终极蜕变中，我的口气开始退化，肠道逐渐清空。这是多么奢侈的馈赠啊！这意味着我不再需要进食，不再需要储存，也不再被明日的幻影所囚禁。我的生命终于被淬炼成纯粹的此刻。头顶那片乌银，是我用3载黑暗一寸寸丈量出的归途。带着宿命的微光，我挣脱泥沙的挽歌，向那光的圣殿奋身跃起。每一寸震动都是诀别，每一寸向上都是朝圣。这最后的冲刺是以身为剑，射向永恒的觉醒。此时，我与镜面之上的世界只剩下这一层薄薄的水膜。当我奋力挣开水面时，一种从未有过的凛冽而新鲜的触感瞬间席卷了我。那不是水的包容，而是风的拥抱。自由、广阔，带着阳光的气息和草木的芬芳。这哪里是死亡的前奏，分明是我生命最辉煌的节目。我笨拙地伸展着新生的脖翼，奋力一跃，那感觉如同挣脱了所有枷锁。原来生命竟可以这般轻盈。我贪婪地呼吸着，让羽翼灌满上升的气流。我看见了天，那是一种无法用任何颜色形容的无边。云絮在蓝碧之上织着流光，我却只有1日的时间去丈量这无垠。但如果稍有不慎，就连仅有的朝暮也会被剥夺。然而，这脆弱的辉光必将点燃更决绝的燃烧。振翅的刹那，亿万同伴与我同时震颤，我们汇成一道向死而生的洪流，以风为甲，以光为剑，在无数觊觎的注视下，硬生生撞开一条通往天空的生存窄径。古人云：寄浮游于天地，渺沧海之一粟。智者叹：我观浮游，如宇宙观我。而我要说，纵朝生暮死，亦当惊鸿。即便只有1日，我也要衣裳楚楚，以星河为佩，以晨露为饰，在天地间舞出最惊鸿的弧线。即便只有1日，我也要用这羽翼出成的身体，去丈量风的形状，去啜饮露的甘醇，去追逐光的轨迹。我疲惫地攀附在摇曳的草叶上，身体深处一种更深沉的变化悄然发生。在这里，我将完成重生中的最后一次蜕变，以更成熟、更丰盈的身体来迎接我的新娘。羽翼出成的辉光里，蛰伏着焚尽生命的倒计时。我缓缓挣脱最后的束缚，这一次不再是为了向上，而是为了完整。午后的阳光炽热而慷慨，将蒂萨河畔的草木蒸腾出浓郁且混合着花粉与生命气息的芬芳。这芬芳如同无形的丝线，牵引着我奔赴那场命中注定的邀约。抬起头，忽然间才发现，一直倒退到原点，倔强坚持对抗时间。无数同伴在我身边坠落，用生命里最后的热度去触碰另一个即将消逝的生命，是刻在我们基因里的终极律令，也是我们向死而生的契约。10亿同类的葬礼成了我最盛大的婚礼，无需挑选，不必迟疑，在急速的旋舞中，在光影的交错间，我触碰到了她。她是如此的美丽，
像流星划过另一颗流星，而我们又是如此的渺小，以至于只有在彼此消失的瞬间，生命才得以交汇眼神。只要用力地抓紧了想念，明天再也没有你的笑脸。渐渐地忘记了时间，我只要沿着记忆的路线，到最深处，纵然那只是瞬间。我们交缠着坠向水面，残阳如血，浸透薄翅。那些潜伏的鱼影，四季的蜻蜓都不再重要，因为此刻就连死亡都成了我们最浪漫的陪嫁。坠落的眩晕还未消散，我仰面漂浮在冰凉的水波上，天空依旧广阔，阳光依旧明澈，可翅膀却像灌满了沉重的泥沙，再也无法挥动。水流温柔地漫过我的身体，带着一种奇异的安宁。恍惚中，我看到我的新娘正逆流而上，带着我们尚未成型的孩子，奔赴属于她的终点。当她的翅膀最后一次震动时，上千颗卵泡将顺着河流回到那片幽暗的淤泥深处。在那里，它们将蛰伏、成长，等待下一次河水被阳光唤醒的时刻，等待下一次挣脱黑暗的号令。生命在起点处埋下终点的伏笔，又在终点处托举起点的新生。水波漫过眼瞳的瞬间，我忽然读懂了生命的意义。浮生一日，浮游一世。我的生命画卷在人类眼中仅是一瞬的浮光，但在我存在的维度里，我饱览了蒂萨河从晨曦到日暮的光影流转，聆听了风穿过芦苇与同伴振翅的交响，感受了阳光穿透羽翼的暖意与河水最后的清凉，更经历了爱欲的极致燃烧与生命延续的神圣传递。我以这具微小身躯体验了作为浮游所能体验的一切丰饶与壮美。人类啊，你们拥有100年光阴，远比我悠长，但你们是否如浮游般以全部的身心去活过？是否用眼睛真正看见了春花的绚烂，秋叶的静美，爱人眼眸中的星辰？是否用心真正感受过拥抱的温暖，离别的苦涩，创造的喜悦，以及对这浩瀚宇宙那深沉的敬畏与好奇？在我们的24小时里，人类是不朽的神明，但在宇宙的138亿年面前，人类100年的生命还不够浮游的一日长。所以永恒并非凝固不变的长存，生命的价值更不在于那数字的累积。无论个体生命如何短暂，当它全然地拥抱了存在的馈赠，那便是对短暂最有力的超越。